我来收表情包啦！手机里今日份最新的表情包发来让我用用。今天来点不一样的，忙里抢到多钱，吃多钱的美食。这个好呀，就选这个了。哇，1000块，这得吃的多豪横呀！但是只能买好食材在家自制。我看你这也想跟着蹭饭吧？还有我呢。行吧，行吧。Later， 看看我准备的这一堆食材，这时候我的松下巨嗨盘就派上用场啦！这简直是烧烤聚会神器啊！两边都可以烤不同的食材，这边放海鲜烤鱿鱼、蒜蓉扇贝，再来一个生蚝，再来2个鲍鱼，这边就烤肉，小香肠。两边都可以单独控温，而且烤的同时一点油烟都没有，干净又卫生，这也太香了吧！看看这虾，闻着就香，肉鲜又 Q 弹，再吃个鸡翅，外焦里嫩。那你再帮我烤个牛排呗。像上面粘的这，用纸巾轻轻一擦就干净了，太棒了！放上牛排烤，像来不及吃的还可以放在一边控温放着。还有一个闺蜜都无法抗拒的功能，就是把这个盘拿起来，它就变成一个电陶炉啦，而且不挑锅，这边可以涮着火锅，这边煮着奶茶，啊，真香！哎。非常的奶丝。你看他俩吃的香呢，给我留点，给我留点。说着是给我加餐，这大部分都被你们吃了。难得你下厨一次，可不得多吃点儿。看来我是被你们忽悠来做饭来了呗。